像很多刚出社会打拼的年轻人一样，罗伯特任劳任怨，每天加班，从不休假。原以为能在两年内达到一次半次晋升，然而上司却只带来了辞退的消息。失业后的罗伯特倍觉头疼，感到身心俱疲。他去看了医生，正在服用一种未经过审核的新药。接着，诡异的事情发生了。罗伯特在看电视时，发现总统后面站的人并非人类，而是像虾一样的人形怪物，但女友似乎看不出来。罗伯特也一个人走到街上，看见一个流浪汉模样的人在对他说，你看不见吗？他们到处都是。他以为是自己出了幻觉，可是轿车里的怪物，巷子里装着人的货车，一切都那么真实。罗伯特早早回到了家，将今天的所见所闻告诉了女友。街上到处是虾一样的怪物，而且把人类当成食物。他希望对方能够服一粒那种药物，看清这个世界。就算是药物的副作用，那两人所看见的也不一定相同。然而女友拒绝了，她觉得罗伯特在胡闹。罗伯特想到医院找医生问清楚怎么回事，却发现医院里也有那些怪物的存在。他匆匆走了出去，一辆警车忽然在他面前停下，一个怪物警察拿起枪，就把枪口对准了罗伯特。他慌忙逃窜，在转角处用一块砖头结果了跟来的怪物，还拿走了对方的枪，准备到公司救女友出来。刚走进公司，罗伯特就毫不犹豫地枪杀了一个怪物，一时间公司里人心惶惶，尖叫声四起。罗伯特还发现公司老总其实也是怪物，然而女友却说给他配药那个医生已经被抓了，那种药会让人疯狂。但罗伯特不相信，一定要女友也吃一片试试，然后他独自逃亡。警察很快赶到现场，罗伯特走上了天台，已经无路可逃。他拿起枪想要引弹自尽，猎枪却没有了子弹。罗伯特自嘲地笑了，此时一支特警小队已经包围了他。他闭上双眼，天台传来一声枪响，而在楼下还没从惊吓中缓过来的女友忽然发现，老总的真实样貌真如罗伯特所说，并非是人类的样子。可惜一切都已经迟了，估计所有的知情人都将遭到清洗。世界是否真的如我们眼睛所见？或许这个世界不像人眼看见的那么简单，甚至比许多人想象的还要复杂。但最终的答案是什么，谁也不知道。你的看法是什么呢？欢迎在屏幕下方留言哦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了，你的点赞和留言就是对喵妹的。